才举纲发文承认已婚，并感谢大家的祝福。我现在是已婚人士了，如我所说，非常幸福。我觉得我现在的生活是非常幸福的。他表示，第一次透露感情状态，其实都写在了《小事》这首歌里。另一半是圈外人，普通人的感情，希望一切顺其自然。恭喜。